三文鱼加蹄子。这会儿，海胆正在。下来闻呗，特别甜。有点是啥？厚实三文鱼，云南。哇，是大钩，哇，
看这块。这是牡丹虾。还脱壳啊！这里面包有。哎呦我，姐妹们看看爆黄啊！这品质太好了。是呗。这个是罗氏虾，西北虾，这个捞汁的老快脚，这个腮去好了。这个有点糊了。一会儿。
菜虾夹馅儿的。今天这海鲜老肥了，哇！满满的花。少吃这。辣椒花，海参切片。辣椒块。
串虾。现在没有黄了，但是都是膏老肥了，看这肉。脆脆的。香不香？哇，这花海蜇。
每一只都爆花。还有，三文鱼面条。完备。这个壳。拉拢。
今天吃海鲜9宫格，先来这个腌制的皮皮虾，这个都是母的。等一下。头里是口。香不香？这花。哎我，哎贝。好久没吃蓝龙了，哇，看这手，吃呗。这个是大连香螺，这个要比红里螺要更香一点。这个黄可以吃。柑橘椒。还剩，哇，这也太肥了。
来大完备。没花头，这个是马粪蛋，这个是黑蛋，哇，这个好大。这个是红里肉，哇！我的妈呀，这也太肥了！这个粗蛋水饺，试一下。姐妹们，今天是东方虾，虾脖丈母娘酱虾尾。